四川北路曾经和淮海路、南京路齐名的繁华地标，走走逛逛其他路，马马青豆四川路。这句话也反映了当时的繁荣景象。现如今，四川北路似乎走向了没落。今天，大家就和小白一起从苏州河出发，一路向北到鲁迅公园，走走看看上海市虹口区四川北路现在的样子。苏州河右手边就是上海邮政博物馆，在对面呢就是乍浦路桥，再往前就是外白渡桥，前面就有很多喝咖啡下午茶的地方，就是沿着这个苏州河可以欣赏陆家嘴的风景。四川北路，其实现在天气好了，大家可以沿着苏州河City Walk 或者是骑行都特别的舒服，而且一路的风景也特别的好。那么这条路呢，就是天潼路和四川北路的交界，很多游客走到这边可能就不会继续往北走了。在苏州河以北呢，这边就属于虹口区的地界儿。那么虹口区呢，也是上海一个文化大区，非常的有文化历史底蕴的。今天小白就和大家一起兜一兜四川北路。在上海人心目当中呢，这条曾经的四川北路是上海的第3条。就是比较有名的商业街，那么，其中第1条呢，肯定是非南京路莫属。第2条淮海路，曾经的四川北路也是非常的辉煌的，但是现在呢，完全没落了。所以今天我们来看一看如今的四川北路。这边是叫做星汇中心。也是有一些商业的，包括餐厅啊、茶饮什么的。看对面的底商都关它了。在上海人当中有一句话怎么说来着？就是走走逛逛其他路，买卖请到四川路，是这么说吧？这原话。这边还有一个屋顶餐吧，到凌晨2点，还从来没有听说过。哦，这个是屋顶花园餐厅酒吧。我们看那个围墙写着海泰北外滩，据说这片也是豪宅，挺贵的，因为它离外滩啊、苏州河特别的近。马路的这侧呢，就是很多的这种市井的小餐厅，重庆面馆、兰州牛肉面、丽银肠粉，哎，这银肠粉还可以。沙县小吃、绿宁食堂，住在虹口的人应该肯定都知道他们家。特别有名的就是海南鸡饭。这条路呢，就是塘沽路，往里边走的话，应该是有一个海南中学，然后这个把角是北京的涮羊肉、老门框爆肚涮肉。走到马路对面，我们可以看到阿那亚海泰北外滩。这一片呢，应该是属于中信的，中信广场。传言据说他要和阿那亚共同打造，不知道这片区以后能改造成什么样。因为之前这边还有一些商业，包括优衣库啊，现在都没了，全部关掉。不过在上海，全世界吧都非常有名的，就是这个应该是听爵士的，叫 Blue Note。有很多老外来上海旅游都会特意来这个 Blue Note 来听音乐，是一个爵士乐餐吧。
对面是一个茶庄茶叶公司。哎，这边缺了一角，一个阳台。商务印书馆虹口分店的旧址，陈云同志1925年到1927年在此工作。1925书局。哎，这里面还有咖啡。还有一些活动。这边的这个橱窗介绍都是陈云。这就是这个书局的2层，整体的这个布局还是比较紧凑的，没人。这里是3层。襄阳这个书局也是有100年的历史了。昆山花园路，这里边的建筑呢，主要是保存较好的维多利亚式老式洋房。7号曾是著名作家丁玲的寓所。从这边走就可以到那个乍浦路那片。我们看这边的特色建筑，再往里走呢，就是一小花园，昆山花园。这边有一个公共卫生间。前面那个昆山花园呢，也是相当有历史年代了。我记得之前小白和大家，City Walk 在乍浦路的时候，也有给大家介绍过。这种建筑真的也挺美的，但是我看上面这种是不是算后来加盖的呀？因为风格都不一样了。好大的一棵桂花树啊！这个如果开花，应该非常非常香。然后下面是山茶花，好像还没进过这种房子里面看过。我看它这楼梯的用料就感觉特别的扎实，难怪能维持这么多年。这都是以前的这种楼梯。公共的做饭的区域。哇，这个楼梯更陡。这条路就是昆山路。这座大厦是海泰国际大厦。在我们左边挨着中信广场呢，这个就是泰州会馆。泰州会馆呢，这种建筑原来是虹口大旅社，也是有接近100年了，曾经毁于日军战火。对面这种建筑有没有一点像武康大楼？这条路就是海宁路和四川北路的交叉口。海宁路这几年这马路是天天挖天天弄，就没弄好过。这个商业呢，就是滨港商业中心。哎，今天是不是有什么活动啊？我看这边好多人。美团外卖。好，今天这里有 Pop Ice 和美团的这个活动，免费试吃。来直播。我们看那栋建筑呢，就是西街幼儿园，也是挺有名的。它是钱君桃一个艺术幼儿园。然后继续往四川北路这边走呢，这个就是海宁大楼，原来的中行大楼，中国银行虹口大楼，1932年竣工。
如果沿着海宁路往这边走的话，前面就是乍浦路。乍浦路呢，就是曾经小白也跟大家介绍过一条不逊于黄河路的上海的美食街，但是现在也都没落了。那么在那个条街的这个路口呢，还有一个特别值得说的，就是胜利电影院。以前的这个叫做什么呀？维多利亚电影院。当时上海有一半的电影院基本上都在虹口区。那么中国的第一家正式的电影院也是就在前边这个路口，现在呢已经拆掉了，就是留有一个牌子“虹口大戏院”。然后在我们前面看施工的这种建筑的，很多生活在虹口的或者上海人都应该非常了解的。这边以前应该是叫做国际电影院吧，就是它这个建筑风格，我觉得立面有点像淮海路的那个国泰电影院。可以想象当年的这边的娱乐业有多么的繁荣。那个有点中式的风格的，这个就是现在的胜利电影院。在乍浦路上面呢，这个就是西本愿寺，现在是一个剧场。1931年建造的，是由日本建筑师设计。日本的那个西本愿寺应该是在京都，好像。这家报刊门市部也是现在上海唯一一个门市部了。刚刚从四川北路走过来，这边就是乍浦路的胜利电影院。胜利电影院，然后马路对面有一个牌子，就在这个人行横道那个边上，就是原来的虹口大戏院。这边这个就是国际电影院。马路对面的永祥烧腊，还有那个好好栗子，都是非常有名气的。上岛咖啡，这个现在有的地方不多了，应该。这个沿街呢也有很多的餐饮啊，还有很多的面包店、咖啡店。对面的这个中航大楼呢，也是去年最新改造的外立面。本帮法餐，哎，这家餐厅小白曾经吃过，他是一个好像是五月天的歌迷，然后里边的这些餐都很上海的。本帮法餐。我以前经常来的这个富蜜咖啡，但是它这个门头怎么好像没有了。这里边呢就是金朝八弄，也是类似于石库门改造的这种商业项目。阿姨都坐在门口喝咖啡。这个呢就是一尺花园，也是一个老宅改造的。但是这个金朝八弄呢和那个滨港商业，我觉得人气也不是很旺。这里边有几个比较值得去的，就是我们刚刚看那个一尺花园，然后再往前呢有一个巴金图书馆，现在也开始搞一些艺术展了。我看这边写着海派文化中心，前面那边呢就是巴金图书馆。这有一个宠物的乐园。外围这块有很多咖啡店，比如 Amsterdam， 然后这个是 Bigger Space， 前面还有 Manor。地铁10号线的四川北路，这儿有个霸王茶姬和星巴克。其实这边打造的也还行，我看有很多的商业啊，这些餐厅什么的。你看对面有大湖春啊、麦当劳啊这些，玉兴记、广联参。这边也是新弄的这种口袋公园。地铁口旁边的这个益丰广场，还有这边的利通，这里边的商业基本上都非常非常没落了，很空旷的里面，只有一些临街的底商了。其实这边跟人搬走也有关系，
让很多人都已经拆迁离开这儿了，包括北外滩那边，所以没什么人气了。然后旅游的人呢，又基本不太会来这边的。现在前2天那个郭德纲的德云社开了，就在前面四川北路上，可能还能带来一点人气。其实他这个做的蛮好的，社会车辆和外卖车辆给单独这些外卖啊、电动车单独放了一个区域。其实我们城市界面有很大部分原因就是因为这个电动车太多太乱。前面就是四川北路公园，这个公园也挺不错的。而在里边它有一个中共4大的一个会址，上面这个小灯笼应该是春节时候挂的，还缠着这些彩灯，晚上亮的话应该也蛮好看的。这个街道的地面干净程度还是拥有上海的水准。哎呦，这保安跟人家黑人聊起来了。这里有一个上海的旅游的那个线，是旅游9线，这边有一站。这里面有多么清脆的鸟叫！环境是真的挺不错的。玉兰花，上面是地铁4号线。过了这边就感觉人多一点了，因为这边的居民区好像相对来说多一些。四川北路这条街的两边建筑也都还蛮有特色的。哇，这边卖包子的排这么长的队伍，很多人拿着相机在等德云社的演员，好像刚才蜂拥而上。我想知道这个排这么长队买这包子，手工大包，3块钱一个，豆沙包这种，至于排这么长的队吗？恒安坊，这个弄堂里边的建筑感觉都是后来重新有改造过。这个写的蛮有意思的啊，用繁体字写的：倾倒垃圾，切勿狼藉，禁止招贴，芦苇送菊。随着这个德云社的开业，感觉四川北路又稍微热闹一些了。所以刚刚小白跟大家讲，虹口有很多电影院，我们看对面写的这个就是群众电影院。以前的广东大戏院，现在就是德云社了，上海第一家。但我们看四川北路旁边的这些店都是关的。我们看马路上基本上都是年龄比较大的人出来，因为虹口区呢是上海所有区当中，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老龄化最严重的，而且也是出生率最低的。我们刚刚从马路对面绕过来，到这德云社门前面看看。外面摆了很多送的花篮，贾乃亮、陈赫，这边有一个演出表。但是一进里边，这1层搞了一些这个市集。两边呢都是群众电影院的一些介绍、历史变迁。我们看后面这个牌子，就是广东大戏院的旧址，也叫做红光大戏院。刚刚看了一下节目单，一直到3月20号，好像都是一些比较有名的角儿。今天已经22号了。不知道后期的话，这个德云社还有没有人气？这个就是四川里，也是一个小弄堂。
啊，提到虹口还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就是这个精武会馆。那么关于精武会馆的呢，这里面正好有介绍。霍元甲、孙中山是精武会，凯司令那个上海人的最爱，还有一个那个红宝石。在东宝兴路这边还有一个中共中央宣传部遗址。其实我看网上啊，包括刚刚小白在那边，德云社那边路过的时候，也听到了这个比较有争议的一些对话。其实网上还是比较多的，就大家觉得这个北方的相声开到了上海。然后本土的这些会不会受到冲击？反正也有对立的，也有支持的。我记得我上高中的时候还是蛮喜欢听郭德纲相声的，那会儿他好像也刚刚火起来吧，大概00几年那会儿。怎么说呢？我觉得上海是一个海纳百川的城市，对吧？多元文化都能够融合。这个就是东宝兴路和四川北路。今天走一走，忽然间觉得这四川北路人也挺多的呀。往左看就可以看到东宝兴路地铁站。上海精武体育总会，这是一个叫冠军会客厅，五星体育，这是上海的体育电视台，他们做的。海伦西路，那么最闹忙的呢，其实就是刚刚我们身后的那一段，这个永乐坊。小白刚来上海的时候，对面有一个蜀大侠，就在这边吃的饭。然后下边还有一些小吃，大饼、油条，四大金刚弄堂味道。咸大饼、甜大饼、油条2.5块，就开了很多年了这摊儿。对面这个建筑呢，虽然被脚手架围起来了，但是我相信你们应该能知道这是哪里。我都知道，这个就是西湖饭店，老上海人应该非常非常熟悉。对面的这些老建筑也都保护起来了，该拆的也都拆了。又是造社区，上海虹口区实验中学。之前都是在四川北路匆匆而过，今天这么仔细的走了一半了吧，感觉这两边的建筑还都是非常有上海的这些特色的，然后感觉一些老底子还都在，就是它的一些业态啊没有好好的调整。我怀疑是不是跟这段路，据说是有的房子是军产，不方便改造啊什么的升级。然后呢，还有一个原因呢，我觉得是这边没有什么大的开发商去弄它。就像这个虹口的虹镇老街，现在被瑞安集团打造的瑞虹新城，弄得多好。其实还是要从整体的街道打造，由一家这个地产公司统一的运作，包括它店铺呀要不断的更新升级改造。再有一个就是区政府的利用以前的这些老底子，包括它的一些文化来作为宣传，把游客呢都引过来。这里面就是多伦路历史文人街区，好像非遗诺卫首座卖粽子的，人还挺多的。四川北路卖包子的挺多的嘛，对面又一个卖包子的。这个是余庆坊，也是这种小的弄堂。
在弄堂里边呢，还有一个面馆，据说也开了很多年呢。谁家炒辣椒呢？挺辣的。有个餐厅，还有一个汤圆大王。前面有一个卖熟食的。这边烟火气挺浓的吧？这边还有一个食品公司。多伦路文化名人街，它这边也在整体的改造，包括旁边的一些建筑。等天气好的时候，我们再来这边走一走吧。刚刚我们在对面看看这些小店儿，不能说没有游客吧，只能说几乎没有游客。大家真的如果来感受上海的这些市区里面的啊，这比较有烟火气的当地市民的这种生活，不妨来四川北路走一走。这是清真工厂牛羊肉专卖，这里面就是刚刚那个食品的商店，各种炒货、上海特产，还有一些调味品、南北干货、柿饼、核桃、小枣，这边都是一些小的面包、蛋糕、饼干。对面还有花茶区，很像一个大的这种食品超市。看这里面，盒马旗下的超合算也是一个超市。上海卧室用品有限公司，这个名字都非常奇特。这边呢就有很多的金店、银楼，对面是老凤祥银楼、虹口分号，然后前面呢城隍庙、金福银楼，还有周大福。这些建筑都蛮好看的呀，对不对？长春路，鲁迅，千以待人，须以接物。鲁迅的故居呢就在山阴路，这边也算是鲁迅小道。这棵玉兰含苞待放，再配上后边的建筑，多美啊！这一片建筑呢都是始于1928年，折中风格，也将近100年了。鲁迅曾在这边举办暑期慕课讲习会。从长春路绕过来，这边就是溧阳路。转角有一家咖啡馆。我们继续回到四川北路，抬头可以看到这个旅游的牌子，右转就可以到鲁迅纪念馆、鲁迅公园。这边是宝华商业广场。这家雷允上我可太熟悉了，我记得疫情封闭的时候出来买药就是来到这儿。前面就是鲁迅与内山纪念书局。这个是以前的那个伊斯兰餐厅吗？怎么名字都变了？不让叫伊斯兰了吗？他们家这个牛肉煎包非常非常好吃，挺有名的。还有那个粉丝汤啊，好像变样子了。哎，遇到了小步车友骑行。这个就是鲁迅与内山纪念书局。这边还有咖啡。上海内山书店曾于上世纪20、30年代
见证了鲁迅与内山完造深厚友谊和中国左翼文学的蓬勃发展。鲁迅晚年以内山书店为私人会客厅，日记中记载去内山书店就多达数百次，连水电费和每日快递也都委托书店办理。一间书店和一位文豪已形成灵魂知己和日常烟火的双重关系，须臾不离。它这个咖啡叫做石藤咖啡，都在那个往这里边走呢，就是田爱路。我一直觉得它这个名字要比它实际这个道路要更有意思，但是真的走下来之后，感觉蛮一般的。我们从田爱路这边拐了一个弯，调转了一个方向。四川北路这段还是比较蜿蜒的，这边我们又转了一下。眼前的这栋建筑呢，也是比较有名的。我们看到那个门头上有一个81，这栋建筑以前呢就是日本海军特别陆战队司令部的旧址，现在是军事管理区了，好像。再往前一路走下去呢，就到了鲁迅公园。当然还有非常有名的虹口足球场。小白作为一个外地人，第一次听说虹口这两个字的时候，也是因为看球，因为上海申花以前的主场就是在虹口足球场嘛。而且现在上海申花的主场又不在虹口了，所以举办一些大型的赛事啊，各地的球迷也不会到虹口来。然后如果是举办国际的赛事，外国的球迷也不会来这里了。现在他们的主场搬到了徐家汇那边，上海体育场。远远的就听到鲁迅公园里边合唱团的声音，相当的热闹。之前小白跟大家也去鲁迅公园里拍过一期视频，人巨多。那么等天气好的时候呢，小白想带大家一起去看看我们前边的这个虹口足球场那边的一大片的樱花，然后我们再深入的去在虹口的，比如说多伦路、山阴路这边再多跟大家走一走。好了，那今天我们四川北路这期 City Walk 就到这里了。不知道大家觉得四川北路是不是真的那么没落了？你们觉得有什么原因呢？是导致了现在这样？当年的四川北路，小白可能没有经历过，但是听家里人的口中描述，不逊于现在的淮海路和南京路。坐公交车往回走几站。请配合朝里走，下一站四川北路横浜桥，请准备从后门下车。别远，此时不如往方走，正北荣尔门5处。Next stop is 四川人横浜桥。